我要讲一件事，这件事呢，大多数人都没重视过。告诉你，咳嗽有痰，胸闷，这不是小毛病。很多人以为去药店买点喷雾就行了。我必须要说，这种想法大错特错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这些看似寻常的症状背后，可能隐藏着你身体里已经盘踞了十几年，甚至几十年的深层毒素。特别是肺里面的痰，它不是一朝一夕就能形成的，就好比老旧烟囱里的油垢一样，经年累月一层一层堆积起来，直到最后它会彻底堵塞你的通道，让你连一口顺畅的呼吸都成了奢望。我行医这么多年，看过无数病人，一进门就诉说同样的苦恼。李医生，我每天早晨起床，第一件事就是剧烈的咳嗽，喉咙里总有咳不完的痰，有时候是清晰的白痰，有时候是粘稠的黄痰，甚至还有时候咳出来的是灰黑色的。我通常会问他一个问题：你抽烟吗？他若是回答抽了几十年了，我就会告诉他，那你咳出来的就不是普通的痰，而是深藏在你肺脏底部的老痰。这种陈年老痰光靠吃药很难清除干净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你需要一个方法，一个能从身体内部将这些顽固垃圾逼出体外的方法。这个方法不依赖药物，也不需要打针，它仅仅是一个声音和一个动作的结合。这个古传的养生秘法叫做思字诀。很多人听到这个字可能觉得陌生，其实它的发音就如同秋风吹过竹林时的声音，是那种细微而绵长的，从牙齿缝隙间缓缓吐纳出来的气息。这绝不是一个随意的发音，它是我们古代道家养生六字诀的一员，专门为调理肺而设计的。在中医的五行学说里，肺属金，在五音里对应商阴，而这个阴正是商阴的代表。当你准确发出这个声音时，一股特定的振动频率就会沿着肺经传导开来，产生一种奇妙的共鸣。我常讲，人体内有12条主要的经络，而肺经是这12条经络的起始。它的循行路线起于中焦脾胃区域，向下联络大肠，再回过来沿着胃的上口，穿过膈肌进入肺脏，然后它会从腋下出来到体表，沿着我们手臂的内侧前缘，一路抵达大拇指末端的少商穴。这条经络一旦被痰浊堵塞，你就会感觉胸口憋闷，呼吸短浅，喉咙发痒，痰多难咳。而思字的音波就像一把特制的柔软而有力的刷子，能顺着整条肺经的路线一路向下刷洗，将那些牢牢粘附在气管壁上的陈年老痰一点一点的震动松解，让它们从深层浮上来，从而被你咳出体外。但仅仅发出声音力量还是不够的，你必须配合一套完整的动作，才能真正的将深层的毒素逼出来。很多人以为只是练练口诀就能见效，那是在自我安慰。我告诉你，真正的功夫恰恰是在你感觉自己已经山穷水尽的那一刻才刚刚开始。我们先从最基本的动作讲起，请各位仔细体会。首先你需要自然站立，双脚分开与肩同宽，双膝要微微弯曲，保持弹性，切忌僵硬的锁死，整条脊柱要保持中正，仿佛头顶有一根线轻轻向上提拉着，下巴要微微向内收敛，同时舌尖要轻轻地抵住上颚，这是为了接通任督二脉，是所有内功功法的基础知识。准备就绪后，将你的双手从身体两侧缓缓地向上抬起，这个过程要非常缓慢。想象你的手掌正轻轻地托着一团无形的能量球，随着双手的上举一直抬到头顶的最高点。在整个上举的过程中，你要配合深长的吸气，用鼻子缓缓的均匀的吸，尽可能的让胸腔完全打开，感受肺部被清新的空气充满。当你的双手抬至最高点时，吸气也应达到最饱满的状态。此时脚后跟要配合着慢慢离地用前脚掌和脚趾支撑身体的重量，稳稳的站立。这个看似简单的垫脚尖动作，其实在瞬间调动你全身的气机。脚尖一垫，位于我们脚底板前1/3凹陷处的涌泉穴就被激发了，这是肾经的起始穴。肾经一被激活，肾气便会向上升腾。中医讲肺主呼气，肾主纳气，肺负责将气呼出，而肾则负责将吸入的气经引到身体的深处。一个在上，一个在下，一呼一纳必须相互配合，我们呼吸的深度才能得到保证。你垫起脚尖，涌泉打开，肾气上提，就为接下来深层次的呼做好了准备。
接下来就是发出这个音的关键环节，嘴巴要微微张开，留出一条细细的缝隙，上下牙齿轻轻的合拢，舌尖则要轻轻的抵在上牙龈的内侧，然后开始缓慢而均匀的将你吸满的气通过齿缝长长的吐出来，同时发出嘶的声音。这个声音切忌急促和短浅，要像春蚕吐丝一般，越绵长越均匀越好。你吐气的速度越慢，音波的震动就越能深入到肺部的细微之处，清理的效果就越强。我见过太多练习这个功法的人，一开口就是嘶的一声，气息瞬间就泄完了，手也立刻放了下来，脚跟也随之落地，一次练习就此结束。我必须告诉各位，这样练100遍也等于白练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恰恰漏掉了整个功法中最具决定性的一个步骤。当你感觉肺里的气已经全部吐完，嘴巴闭上的那一刻，你以为结束了，错了，那才是真正排毒的开始。在气息吐完的瞬间，你要立刻做一个动作，提肛，也就是将你的肛门括约肌用力的向上向内收紧，就像在忍住大便一样。与此同时，你的小腹也要向内收缩，口型则要继续保持狮字的形状，但不再发出任何声音。然后你要用内在的意念和腹部的压力，去继续推那一口早已不存在的气。这个最后的无声之吐，才是将深层毒素逼出体外的真正关键。你前面通过声音吐出的那些气，带走的只是表层和中层的废气与痰浊，而那些真正潜藏在肺底部支气管深处的陈年老痰，只有依靠着最后一股强大由下而上的内在压力，才能将它们从黏附的管壁上顶起来。我曾经教过一位老烟民练习这个方法，他练了3天感觉平平，到了第4天早晨，他正在练习时，喉咙突然一阵剧痒，猛烈地咳出了一大块黑灰色的果冻状黏痰，他自己都吓了一跳。后来拿着照片问我，李医生，这真的是从我肺里咳出来的东西吗？我告诉他，当然，你抽了30年的烟，那些焦油、尼古丁和各种尘埃，早就与你肺部分泌的粘液混合凝结，成了这种顽固的痰垢，它们牢牢地附着在你的肺泡和支气管深处，平时的咳嗽根本无法触及，只有通过这种深层的音波振动和最后的负压冲击，才能将它们逼出来。所以各位要明白，狮字诀的练习并非是为了追求舒适的体验，在排毒的初期阶段，你反而可能会感到不舒服，你可能会剧烈咳嗽干呕，可能会不自觉地流眼泪、流鼻涕，甚至在练习后感到短暂的头晕，这些都不是坏事，而是你的身体正在积极排毒的明确信号。这就像我们大扫除，当灰尘被扫帚扬起来的时候，整个房间看上去是最脏最混乱的，但只有经历这个过程，当所有的灰尘都被清理出去之后，这个空间才能真正的变得窗明几净。我建议初学者可以每天练习2次，早晨起床后和傍晚时分各1次，每次练习做5到6遍完整的狮字诀即可，不必贪多。练习的重点在于将每一个细节都执行到位，尤其是最后那个提肛收腹无声吐的动作，一定要坚持至少10秒钟，直到你感觉到一股热流从下腹部向上涌动，或者喉咙里有强烈的想要咳痰的冲动为止。当你开始认真练习狮字诀后，你的身体必然会产生一些反应，这些反应很多人因为不理解其背后的原理，常常会感到困惑甚至恐慌，以为是自己练错了，或者是身体出了什么新毛病。其实恰恰相反，我要告诉各位，那些看似不舒服的现象，正是你身体正在好转，毒素正在外排的捷报，是好事不是坏事。最常见的反应就是咳嗽，你明明没有感冒也没有受凉，但怎么一练完功法就开始咳个不停，而且有时候咳得还相当剧烈，伴随着喉咙发痒、胸口发紧，甚至要咳出痰来才罢休。我跟各位说，这说明你肺里的痰动了，那些原本像强力胶一样粘在支气管壁上的脑痰，被音波的震动和最后的负压冲击给松动了，它们开始向上浮起，刺激你的呼吸道，所以你会咳嗽。这是身体一种非常正常的主动的排异反应，不要害怕。有些人咳的痰是白色的像泡沫一样，这多半是寒痰，有些人是黄色的，质地比较粘稠，这通常是热痰，还有一些人尤其是抽了几十年烟的，会咳出灰黑色黏糊糊的一大块那种痰，我自己都见过不少颜色发暗
甚至带有点油脂感。那是什么？那是香烟的焦油，混合着你肺部分泌的粘液，以及吸入的各种尘埃，沉积了10几年的毒垢。你不靠这种深层的吐纳法，它根本不可能出来。其次是流眼泪，练着练着眼睛就开始发酸，然后泪水就不由自主地流了下来。家人看到了可能还会关心地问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太累了？这不是累，这也是在排毒。中医讲肺开窍于鼻，其液为涕，与眼泪的生成也息息相关。当肺里的浊气被清理，气机通畅时，与肺相关的孔窍也会随之打开。泪液的排出也是身体在排出浊气的一种表现。这就像你打扫一个尘封已久的房间，当灰尘被扬起来时，眼睛自然会感到不适而流泪，道理是相通的。同理，流鼻涕也是非常正常的，尤其是在练完之后，鼻子开始流出清晰的像水一样的鼻涕，擦都擦不完。这不是感冒，这是你肺气通达后，体内多余的津液和寒气正在寻找出口向外排。有些人练完还会连续打喷嚏，一连打好几个，这也是好事，说明你的鼻窍被打开了，正气正在将盘踞在里面的风寒邪气向外驱赶。还有人会放屁或者打嗝，这看起来似乎与肺没有直接关系，但实际上关系非常大。中医是一个整体观，肺主肃降，而脾主运化，它们在功能上是相互协调的。当你练习思字诀时，你调动的是全身的气机，脾胃的气机自然也会被带动起来，那些积聚在肠胃里的浊气便会顺势向下排出。所以你练完之后，如果肚子咕噜咕噜响，排气增多，这恰恰是中焦气机被打通的表现，并非消化不良。我见过一个病人练了3天思字诀，到了第4天早晨忽然觉得喉咙一紧，咳出了一大口黏痰，接着就开始连续打嗝，打了10几分钟才停下来。他自己都说从来没有感觉这么畅快过。我告诉他，这是因为他把中焦的郁结之气彻底打通了。当然也有人练完会觉得头晕，尤其是血压本身就偏高的人，这种情况需要注意，并非每个人都能立刻进行高强度的练习。如果你本身有高血压、心脏病等基础疾病，动作就要放缓，提肛的力度也要轻柔，不要一口气逼得太猛，可以先从每次3遍开始，让身体慢慢适应。但对于大多数人而言，练完之后最明显的感受就是前所未有的轻松。那种轻松感不是睡了一觉醒来后的放松，而是从身体内部由内而外透出来的一种清爽感。你会感觉好像胸口的枷锁被打开了，呼吸的深度增加了，整个来都轻了一圈。这就是浊气生清的真实体验。我常讲，人在看似没病的时候，总觉得这个身体是属于自己的，其实不然，你的身体早就被后天积累的痰湿淤毒占据了一大半的领地。真正属于你自己的那份清气，可能连30%都不到。你练习思字诀就是在进行一场收复失地的战争，把那些不属于你的占领军清理出去。清理的越多，你自身的生命就越能彰显。所以你不要害怕这些排毒反应，反而应该欢迎他们。你咳得越厉害，说明你体内的痰积得越深；你流的泪越多，说明你过去压抑的情绪越久。这些都是在还债，还在你过去几十年里抽烟、熬夜、饮食油腻、情绪憋闷所欠下的健康债。同时，在很多人练习思字诀一段时间后，会来向我抱怨，李医生，我每天都在练，可是没什么感觉，也没怎么卡痰，是不是这个方法对我无效？我一听就知道问题必然出在了动作的细节上。这个功法看似简单，实则内涵丰富，错一步效果就可能差一半。最常见的错误就是直发声，不配合动作。有些人只是随意的站着，也不抬手，也不垫脚，就嘴里发出嘶的一声，以为这样就可以了。我告诉你，练10000年也毫无用处。思字诀不是一个有魔力的咒语，它是一套集动作、呼吸、音波、意念4位一体的完整系统。你缺少了任何一个环节，内在的气机就无法被有效调动起来。另一个极端是动作太快，一吸一呼30秒钟搞定，手一抬一放，脚一落已经完成。那你是在做广播体操，不是在练内功。思字诀真正的精髓在于慢匀，伸长你的双手，要像在慢镜头中一样缓缓抬起，你的气息要像涓涓细流一样慢慢吸入，发出嘶的声音，更要如抽丝剥茧，能拖多久就拖多久。
你越慢，音波的震动就越深，对肺部的清理就越彻底。还有人发音的时候嘴巴张放的太大，牙齿没有闭合，舌头也没有顶住，声音是从喉咙里哈出来的，像在喊口号，那不是嘶，是喝。你要牢记，声音是从齿缝里发出来的，如同微风吹过门缝时产生的那种声音，柔和绵长而富有穿透力。你若用喉咙发音，气息就会浮在表面，无法深入到肺的深处。而所有错误中最严重也最普遍的，就是气一吐完，动作就立刻停止，手放下来，脚跟落地，以为大功告成。我跟你说，你这样做等于一场精彩的戏剧，你只看了上半场就直接退场了。我必须再次强调，真正的关键是在你感觉气息已经耗尽，嘴巴闭上的那一刻才刚刚开始。你必须立刻提肛，收紧会阴，小腹内收，同时继续保持嘶的口型，但不再发出声音。这个无声之吐才是逼出深层毒素的核心武器。你前面吐出的那些气，最多只是将肺中部的痰浊松动了，而那些真正潜藏在肺底部靠近横膈膜的老顽痰，只有依靠这最后一股由下而上的强大压力，才能将它们彻底掀起来。我见过太多人都忽略了这最后一步，练完后自然感觉平平。当你把嘶字诀练习的比较纯熟，身体也开始进入排毒通道后，就可以考虑将它与其他养生方法结合起来，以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。配合完整的六字诀，除了嘶字诀，还有呼吸虚、吹虚、屙5个字。你可以按照肺呼肝虚、清和脾息、肾吹、三焦虚的顺序进行一次完整的内脏清理流程，也可以根据自身情况，比如肺络痰多，就以嘶字为核心，前后各加1、2个其他字诀进行重点强化。配合八段锦与太极拳，你可以在练完嘶字诀后打一套八段锦，尤其是第一式两手托天理三焦，能帮助将肺经被激活的气更顺畅地布散到全身经络。太极拳的缓慢柔和则能帮助气息下沉，避免练功后气堆积在胸口的憋闷感。配合饮食调理，既然是在清理肺部，就要在饮食上予以支持，减少辛辣油炸烧烤等助火生痰的食物，多吃一些润肺化痰的食材，如白萝卜、雪梨、百合、银耳等。同时要根据痰的颜色进行辨证，白痰、清痰属寒，可配合生姜、紫苏；黄痰、黏痰属热，可配合川贝、枇杷叶。配合充足的睡眠，排毒之后，身体需要时间来进行修复，最好能在晚上10点前入睡，让肝胆有足够的时间进行深层排毒。练习嘶字诀最终的目的，绝不仅仅是咳出几口痰，它的终极意义是让你通过这一呼一吸，重新与自己的身体建立连接，让身体回归到它本应有的状态，干净通透，充满活力。你把肺里的浊气排空了，胸腔的容积打开了，呼吸的深度增加了，气就能沉得下去。气沉则心静，心静则神安，睡眠自然会变得安稳。很多人练完说感觉整个人都轻了，那不是错觉，你身体里少了几两痰、几两湿、几两毒，怎么可能不轻？你不是在减肥，你是在为生命减负。这个嘶字诀是我从古籍中习得，并亲身实践了几十年的功法，我知道它真实有效，所以我才敢在这里毫无保留地分享给各位。它不依赖于任何药物或器械，只依靠你自己的一口气一个动作，就能将深藏于肺的毒素逼出体外。请不要小看它，也不要急于求成。你每天坚持练习，就像每天刷牙一样，为你的肺脏做一次深层的清洁。日积月累，你的身体自然会告诉你变化。真正的健康并非是没有病痛，而是你的身体拥有强大的治愈能力。你把呼吸的通道打开了，身体便会启动自我修复的程序。这个世界上最宝贵的良药，不是人参鹿茸，而是你自己的这一口气。你只要坚持练习，将动作做对，身体自然会告诉你所有的答案。不要等到病重时才追悔莫及，要在还未生病时就开始这场自我清理的旅程。10分钟每天，换回一辈子的呼吸顺畅，这是最划算的投资。记住了吗？懂了吧？嘶字诀，一口气清肺排毒，就这么简单，就完了。